当初的症状是非常的轻微，就像大家有时候找救援这样咳了一下，那他有没有跟我们报？大家都是有一点点很轻微的症状，那事后的结果试的时候，大家可能还不断的去回忆回追，那才定所谓的发病日。当初的症状是非常的轻微，那事后发病验出来的时候，在回想的时候就那就好像有一些这样的一个症状在，就像大家有时候找救援这样咳了一下，那他有没有跟我们报？好，一样的道理了哈，大家都是有一点点很轻微的症状，那事后的结果试的时候，大家可能还不断的去回忆回追，那才定所谓的发病日。好，那是要来抓这个发病日，然后对后续在观察或在诊治时候的一个参考。是后来确诊了之后，回忆前面的时候，可能那天早上起来可能有一些咳啦或等等怎么样，那我们就把那一天定为我们的发病日。